谢谢吧啊，啊，好几个大老爷们喊爱于老师。哦，谢谢，受累了啊。就没有一个女的说喜欢我的是吧？你瞧你们没见过世面的样子。谢谢吧啊，天儿也不好，嗯，大伙儿还能四面八方赶到这儿来听相声，不容易，好几千人啊，可见你们是多爱听相声 啊，喜欢嘛。谢谢吧，嗯，刚才是刘鹤春和刘哲，对，这叫杨乃武写状，是让他们下去休息一会儿，嗯，我们哥俩跟大伙儿聊一聊，哎，其实都熟悉，嗯，郭德纲，嗯，吕斌，啊，我们两个人。哎，等会等会，这这不不，哎，这这这，哎嗨，别了，别说废话，把晚饭说出来。我们两个人从2005年哪儿？您给我证实一下。对不起，说话嘴里不清楚啊。驴鞭，哎呵，因为我们从2005年就在这个舞台上，没听说过您。不是，咱不能瞎说，就是不合适，都这个岁数了，是吧？啊，你今年是43，43了。嗯，我比我，哎呦，你真比我大20岁啊！这个，你先等会儿吧，我比你大20岁，虚岁，虚岁，虚虚岁也不行，哪有这么虚的？虚出40去，你也没上过学，你比我大3岁，是我39，嗯，到。啊，就这样吧。啊，我都不抬杠。嗯，抬杠比打分挣得多。我也快40的人了，是不能瞎说了。嗯，老话说得好，40不惑。没错，40就不让霍霍了啊。嗨，40之前也没让霍霍过啊。嗯嗯，这么些年来靠着大伙的支持，嗯，一步一步走了今天。是站在舞台上看着各位，我打心里特别的高兴。是有的是哥几个一块来的，嗯，有的是小姐们一起。嗯，有的是一家人一块儿，哎，有的是带着老婆，嗯，有的是带着别人的老婆，啊，还有这个带别人老婆的，请举手。我还真有呢啊！哎呀，谢谢你们的坦诚 啊，注意安全啊！嗨，可不是得注意安全吗？出门人打了我可管不了 啊！世界太乱了啊！什么话这叫？挺好啊，嗯，对生活要有一个乐观的态度。哎，另外呢，生活中会有种种的不如意。哦，最重要的是坚强。是啊，曾记得法国有一个大发明家叫约瑟夫。约瑟夫啊，1872年他发明了机械风扇。哦，比拜伦的那个技术又提高了一块。嘿，我不知哪个世界方面专家。1872年，嗯，法国的发明家约瑟夫曾经就这个问题提出过。他说生活是非常坚强的。哦，如果你不能坚强，嗯，请把这两个字翻过来。嗯，强奸呢？别说出来啊！别说出来也是这么回事儿啊！约瑟夫教导我们的，这都是嗯。约瑟夫说这个，约瑟夫嘛，你看一看就不上学的人啊。你知道约瑟夫？约瑟夫嘛，发明家，俩儿子。哦，大的叫约架，啊，二的叫约炮。嗯，呵，您别胡说八道了。但是不管是不是他说的，嗯，生活第一需要坚强，第二需要的是乐观。这是对。有道是家和万事兴，这都是老话，是不是啊？嗯，在后台看着谦哥。嗯，带着孩子跟嫂子们坐在一块儿，我打心里边，你先等会儿吧。真行啊，就别想了啊。嫂子门呢？嫂子倚着门呢？干嘛还得倚着门呢？倚着门，这儿掖着手绢，这儿嗑着瓜子儿。没听说过，什么形象这是？我今儿也不怎么那么高兴，我告诉你，谁高兴？今儿你们尽量晚走会儿，我愿意多说一会儿。今天你呀。我看今儿您是很高兴。就说这个事儿，啊，生活就是这样啊，天天在后台，我甭跟别人聊天，就跟德云社这帮说相声聊天就很开心啊。那是每家都一本故事，不一样的故事。哦，我们有一侯震，有人认识吧？侯震大伙儿 都知道是吧？啊，认识啊，侯宝林大师的长子长孙。对，我师弟侯震，说话嘴碎。嗯，像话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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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对，口头语。那脸长得这么大个儿啊，哦，大脸盘跟囊似的。嗯，嗨，什么形象啊？侯震就挺可乐的。嗯，侯震跟他媳妇儿，哦，有时候我老说，我说弟妹真是个好人。怎么？因为侯震一天到晚除了跟我出去，要不就演出，要不就拍戏。嗯，也总不着家。嗯，弟妹不错，哦，对老的对孩子照顾着无微不至。哎，啊，所以说我有点时间，我就说
说你侯震回家陪媳妇待两天。哎，瞧瞧，他也是挺好。哦，回去开个车带着媳妇这儿逛逛那儿逛逛。嗯啊，带着媳妇这是前门啊，这是西单，门都没出过呀。西单前门都不认识，没去过嘛？家里活太多了嘛，哦、是不是？挺好，开车这儿哪儿那儿，让媳妇心里高兴高兴。是，开着开着车一低头，哟，怎么了？车里有一只高跟鞋。哟，侯爷那脸都绿了。啊，谁干的？这想半天、啊，赶紧把这鞋顺着窗户扔出去了。哎，一会儿媳妇问：“哎，我脱了你这鞋哪儿？”嗨。这疑心太重了，自个儿想多了，可不是想多了吗？想多了，把自个儿媳妇鞋都扔了啊！他这不算小心眼儿啊。后台有一位小心眼儿，还谁？高峰啊，高峰也熟啊。高老板，大伙儿也知道吧？小心眼儿吗？可那太小心眼了。是啊，只要一说出门，一回家，咕噔先给媳妇跪下，干嘛呀、啊？我走三天，这三天你别出门、哦，我求你别出门。哦，外边坏人太多。哦，怕坏人啊！媳妇儿就得答应啊。嗯，每次临出门找一草棍儿，嗯，别在门上，咵，这干嘛？媳妇儿一开门，草棍就掉了。哦，就发现了。哎，下楼拎一口的面，嗯，打门口撒着面。这什么做贼呀？那是怎么？媳妇儿一出来就踩上了啊，就知道了。顺脚印就倒着了。好家伙！前些日子我们上加拿大演出去，啊，咕噔给媳妇儿跪去了，十天啊，十天。这回长十天别出门啊！媳妇儿也答应了，是出来之后走到门口给小区保安100块钱，这是看着这儿，我们家谁来了到时候告诉我。哦，还派盯梢的、嗯。十天之后加拿大回来，一进小区，嗯，有人吗？嗯啊，保安说就你走当天来过一送信啊，嗨，到现在还没下来呢。嗯啊，好嘛，就这送信的要命，你知道吗？其实开玩笑，这都小心眼过分的人。嗨，过了。你要说真有毛病，就是我们后台叫孙悦的有毛病。哦，那大胖子，大胖子孙悦，嗯，说相声的名家李文华先生的外孙啊，都是。哎，这个孙子呢，等于是、啊、这孙子，这个什么像话，应该是这个外孙子。哦、这个外孙子啊，嗨，把外字搁出去了啊。这两天没来，嗯，那个闹嗓子是，嗯，在北京什么医院住了那个肛肠科那儿检查。闹嗓子住肛肠科呢，耳鼻喉科没有床了，对了，床了，给挪那儿，反正差不多，差不多，差远了，这怎么能差不多呢？也就一讨来的劲儿，不要紧的啊，就这么大，大胖子，我们整个后台就他啊，嗯，道德沦丧，哟，怎么了？你想那模样，你看那模样像好人样吗？哦，就这么大个吧，啊，他站这桌子后边，桌子挡不住他，啊、太宽，这演出没事自个儿就出去了，哦，咱不知哪有那个地儿，他老能找着，小房间点一小灯泡。哦、小粉灯，满处去啊！嚯，看啊，嗯，里边那进来，还叫他，摇摇头，转身就走。哦，什么不好看？不是进不去那门。哎，嗨，哎呀，就冲这也得减肥，是不是、啊？大胖子演出完净这出，嗯，他跟岳云鹏在一块说相声，都知道。对呀、啊，岳云鹏、孙悦啊，嗯、那回真成功了。哟，也不哪家那门这么大个儿。哦，双扇进去了，嗯，跟那儿住了一宿，很开心。是啊，很开心啊，花了30块钱，嗯，多少钱？30块钱，30块钱，30块钱。哦，咱不知道是优惠也是怎么回事，啊，那赶上打折的时候，店庆的时候，哪有店庆啊？这，我也不懂，那没去过。胖子，打那屋一出来，眼泪就下来了。哟，对不起自己的媳妇儿，怎么了？你想想，媳妇儿对他这么好，我干了这么一件事情啊，良心发现，哭着就回家了。嗯，进门跟媳妇儿就说：“我要跟你说啊、嗯，人都有犯错误的时候，是一定要原谅。哦，不能干一件坏事就否定他的一辈子。真是，谁都有亏心的时候，谁都有对不起的时候。承认，只要说出来就是好同志。对对对，媳妇儿也哭了。啊，是啊，嗯、我是跟岳云鹏有一腿啊、嗯。什么乱七八糟的，把媳妇儿给勾出来了，这都真事儿，哪儿那么些真事儿？我听岳云鹏说的。”啊、哦，那真事儿啊！嗯、别瞎说啊！现场还有孩子，你让孩子谁说、啊？孩子怕听不懂，他是这么回事儿。别讲，他早晚也得听得懂 啊！已经听懂了，是吗？我看拿着本正记录呢。我小时候有这么好学，真的，这是好学吗？嗯，要说起来，这后台最好的人就是于老师。哎，到我了，真的。金无足赤，人无完人，你瞧，长掉门了。但是您是这份的，真好。您有很正确的人生观、世界观、武装观、
白云观。哎，别说了，我这出家了是怎么着？您确实是挑不出毛病。您客气，感谢您的父母为中国相声界带来这么一个笑话。哎，笑话，我成笑话，带来了这么一个了不起的人。您又客气了。43，对，43年前那一天，中国相声界出了一件大事情。什么事儿？就是您的降生。嗨，据史料调查，那一年天气不好。是吗？天下大旱。没水。何止没水，没有水，没有粮食。哎呀，那一年仓也空，井也空。哦，仓井空了呢。哎，我怎么跟那位还有联系？不太清楚啊，反正就好记，就那一年。哦，天下大旱。嗯，你父母在家里边很焦虑。是。你母亲也是，因为就那天生的你嘛。啊，对。但你母亲很焦虑。是。不知道有孩子。啊，傻丫头，这是。都那天都生了，都不知道有孩子。不知道那天会生的。哎，您说清楚了。老太太坐在屋里边，嗯，打肚子，嗯，叼着烟卷，还抽呢。我妈这是要取经去是怎么？什么模样这是？也不想吃饭啊。老头还问呢，嗯，夫人你吃点什么呀？你瞧这声。唐僧到哪儿了？好家伙，老妖精这是，要吃唐僧肉。有唐僧肉也吃不下去。你提这干嘛呀？啊，到晚上睡觉，嗯，你母亲就觉得这肚子拧得横那么疼。到时候他往下坠啊！我是没生过孩子啊，那你就别形容了。我想横是得那样是吧？啊，你就别想了。我就肚子胀胀难受，哦，一直往下坠，往下坠。是是，夜里12点，哦，老太太坐着，我睡不了，不行，啊，这肯定是不行，这要生就太又一劲儿往下坠。哎呀，老头就喊，加油！哎，嗨。有他什么事？使劲，嗯，使你使劲，老太太一较劲啊，苦叉，就这一炕，拉了是怎么着？生生，不是你是没生过孩子，可你拉过屎，不是这声可对你这，别说这么肮脏的话题。废话，哭叉生孩子呀？哎呀，还行行行。行了行了，哗啦啦啦啦啦，也没有这么大声，哗呀呀，哎，生一花脸出来似的，叮当的咚的当的，葫芦娃，不懂不懂，你不懂就别形容了，没生过吧？啊，就啪嚓生一大胖小子，哎，我摔出来了，知道吗？哎呦，家人都高兴，啊，啊这回算行了，啊，老太太也高兴，哎呦，感情是有孩子了，多新鲜呢，可不是有孩子了吗？你真好真好啊，啊，到了满月那天。家里边亲戚朋友都来了，得祝贺啊！啊，大伙儿都哟，这孩子了不起。是，家里有一上岁数的那个，这咱不知你们家什么什么老爷爷那身份的啊。这孩子好哦，天庭饱满，地阁方圆哦，看面相，嗯，日后必有汗脚。这孙子怎么瞧出来的？这是，你这可差六辈了啊！这差几辈也不成啊！嗯，了不起，嗯，把孩子举起来用太阳照一照，这是干嘛呀？老年间的人讲究迷信。哦，孩子举起来拿太阳一照，地上有影子。哦，影子不叫影子，叫魂魄。哦，这是魂，影子代表着魂。哦，如果影子深浅，它是有一定说法的。怎么讲？这个影子特别的浓，特别的深，嗯，说明这孩子日后没有出息。哦，影子特别的浅，嗯，哎，说明日后他了不起。嘿，看看浓淡决定他的命运。哎，这看一看呗。照，举起来看看这魂，我怎么样？哎呦啊，这孩子这魂淡，嗯，啊，魂淡呐，啊。这老头怎么说话呢？这是，就是说你的魂呐，啊，影子浅啊。你说浅多好啊！在日后的成长过程当中，果不其然，啊，我们见证了这一说法。我是真混蛋呢，是怎么？这还见证干嘛呀？就说你是一个人才啊，好，方方面面挑不出毛病来，那是完人了不起啊！没有啊，首先说身体好啊，那是，就这一后台说相声的百十来人，啊，身体最好的谦儿哥。确实不错。他秉承着一个宗旨，嗯，三快。怎么叫快？吃得快，睡得快，拉得快。不，这也好啊。这个咱实话实说啊，嗯，人吃五谷杂粮，没有不得病的，是没有避讳说，我们就回避一下，谈不到。嗯，吃得快，啊，荤的素的，嗯，凉的热的，甜的咸的，什么都能吃，不忌口，不挑食，营养均衡，是吃得快。嗯，第二，睡得快，睡躺下就着，这好吗？有的时候有点愁事也有。烦得慌，嗯，躺下数羊吧，哦，躺着一只羊，这就睡了，别数好不好啊？睡着了 啊第三，
拉得快。不是，这怎么个好法？这个好像说得很脏，但实话实说，列位，这你说谁不上个厕所是不是？啊，咱没有必要人为的拔高。哎呦，这位都成圣人了，他都不去厕所，你这是个貔貅啊，是吧？嗨，那也不对，谈不到，拉得快，怎么好？排泄功能非常的稳定，而且有规律。哦，规律，每次都拉得饱饱的，真的。啊，这什么话这？不是，我往回拉是怎么？啊，就快快的啊，快就完了。快，而且时间是有规律的。哦，每天早晨8点钟准拉。这定点9点准醒，我每天都拉炕上啊，我这生活不能自理了，我这个数十年如一日。哎，好嘛，瘫了不是多少年了啊，挺好，不光是身体好，这个人心眼还好，主要是心眼，凡是长寿的人都是心眼好，是吧？他老算计人他就好不了，是吗？这个人没有。哦，后台老拎着一包，这干嘛？跟演出没有关系，那是做好事用的。怎么做好事？哦，拎着包，德云社演出小剧场，嗯，旁边那个小饭馆找来，于老师帮忙，帮什么？厨子忙不过来了，哦，偷走，我这就去。哦，厨子我行，打开拉锁，拿出一白大褂来，穿上，我自备白大褂。你看，来白帽子戴上，嘿，奔人那儿唰唰唰唰，连切带炒，哦，一套，哎，不要钱，白帮忙，这热心肠，就好这个。这儿脱了，回见几位，走了，回来了，叠好了，搁包里，又有来找帮忙的了。这是于老师，街坊。孙奶奶去世了，这我儿子在国外回不来，嗯，短孝子出不了殡，孝子我也成，偷走，我这就来，快答应，把白大褂拿出来了，多用的这是，白帽子，咵，嗯，到哪儿去？自个儿预备好了，这是折叠着一翻儿，我浪吹的是怎么？这我都备好了，专应这个的是。专应孝子贤孙，我没听说过啊！一会儿又找来了啊！这边体育场要比赛了，这我能帮什么啊？于老师，来，您给检查一下吧。这是验兴奋剂，这我也懂。运动员有的时候跑得快、游得快，人家怀疑是啊，是不是喝药了啊？怎么办？得专门验兴奋剂。这个到这儿称呼都不一样了哦。于大夫，那是人尊重我。好，你偷走，我这就来。哦，白大褂又拿出来了。哎。我都这紧着白大褂接活，我俩做不了啊。嗯，到这儿了啊。嗯，于大夫到，呵，远接高迎，一推门，嗯，于大夫来了。嗯，进这屋是啊，检查兴奋剂其实就是验尿啊。对，一进这屋啊，嗯，有大条案桌子，一杯一杯都摆好了。哦，这我来检查，有请于大夫。啊，这非得我来不可呀。把口罩摘了啊！我还戴口罩去，白手套，嗯，可以了。嗯，拿起一杯来看一看，颜色，嗯，哎，你看到？不是，这位尿出茶叶来了是怎么？我这吹什么呢？掏出一根吸管来。哎呀，别这咋，我不要吸管好不好？这个没有问题，没问题，那我白喝了。你又拿起杯来，嗯，一口还不成，嗯，哎，怎么样？血糖偏高。嗨，这跟运动员都没关系。你注意个人卫生。哎，咱们说点正经事儿成不成？这个呢？结石。嚯，这都是运动员吗？这个哎，也有喝不下去的时候。我要坚强。行了，约瑟夫教导我坚强。我这时候想起他来了。哇！哎，这有药。哎，这兴奋剂太大了，这个
这屋喝完了啊，请于大夫到下一个房间。还有，迈步走上这屋来。哦，大桌子，老是这屋桌子摆大杯啊，这么大大杯。于大夫，请。你瞧，我很兴奋啊，好过瘾呐、啊！哪儿就过瘾？我尝尝得了，嘿，这个，哎。什么项目啊？赛马那马，好家伙，我什么都管呢，合着了不起？这有什么了不起的？净喝尿，心眼好，心眼好，这胃口好啊，不是心眼好，喝嘛嘛香，没、嗯、没听说过。不光这个心眼好，嗯，脑子还聪明呢。哎，脑子确实是，脑子不好能赢这活吗？是吧？啊，缺心眼儿，这叫德云社后台、啊、说句良心话 啊，外号叫科学家。怎么叫科学家？真的，科学家跟后台，我想你看玩那个玩什么都是他头一个。嗯，手机下载软件也是他头一个。哎，我好这个。刚开始玩微信也是他。对，跟着玩。我说什么呀？嗯，微信是。发图片、发语音、发什么都行。嗯、你看我给你嫂子发一个啊，我给了媳妇发一个啊、嗯。老婆你在干嘛？发完了，哎、给你拿着、嗯，我接过来了。上面有一行字写的是对方正在偷人。什么？你出事了啊？咱你就问什么呀？嗯、啊，对方正在输入，什么学问呢？你这是这俩字儿能弄乱了你？我冷汗都下来了，多新鲜！我以为你知道了呢，是吧？哎、知道什么了？我就啊，你破案了呢？没听说过。玩这个头一个啊，玩那魔兽啊，后台头一个啊，德云社后台那角那儿有一电脑，他跟那儿、嗯、头一天我就在跟前嘛。我说你干嘛？注册。啊，那上注册有个注册名啊，好、哦，我写于谦儿，嗯，不，没有写真名字，是啊，都写一个那个注册名编的网名，起的。我说你叫什么呀？嗯，叫什么呀？他在后台辈儿是最大，嗯，我徒弟都管他叫大爷。对，啊，想半天，嗯，注册名，我这个名字是谁的呢？嗯，你大爷的。怎么起个这名字？就是每次一登录一行大字儿、嗯，欢迎回来，你大爷的。好家伙，先挨句骂。嗯，他们玩的叫什么？团队副本呢是叫什么？一帮人打仗啊！联网，你听到耳麦里边，你大爷的，快点！哎，恨疯了我了，这几位都，嗯嗯，挺了不起的。嗯、玩会儿游戏、嗯，放下了，毛笔抄起来了，这是练字儿了。哦，书法也练，你不服行吗？啊，练字练毛笔。哎，观众进后台，于老师给签个字吧。啊，抻着那宣纸。哦，宣纸给你写毛笔的，见身份，写于谦。哎。把这儿抻好了，是颜德墨添饱了笔，哎，一挥而就写于谦啊。对，回来吧，回来吧，我还有俄罗斯血统是怎么？我这名至于写那么长吗？竟写错了，哎嗨，这就别练了啊！写毛笔字儿、嗯，啊，一会儿我坐那开始写作啊，创作。呵家伙，你写什么呢？嗯，《孙子兵法》。我这也用我写，了不起呀、啊！于老师，等会儿，嗯，别叫于老师，那请叫我孙子。哎，什么名儿这是？不服行吗？啊，这儿一喊孙子，哎，嚯，坐那儿一玩这个里边，你大爷了，快点！好家伙，净站背上了啊！玩会儿写会儿，一会儿看书。哦，后台一大字台，哦，摆着各种书籍，看书，古今中外没有看不到的书，全看啊！什么三国呀、啊、水浒啊。哦，西游记啊，四大名著，西厢记，嗯，西毒记啊，西毒记没有这书，叫什么来着？反正西游记，西游记，对啊，什么国外的书也看，嗯，钢铁是种子炼成的啊，这河北翻译的吧？这是，还种子炼成的，什么口气？这是是种子炼成的？哎呀，行了，怎么怎样炼成的？怎样炼成的啊？对，这都看啊啊，大桌子，这摆一本书。旁边放本字典，嗯，字典边上是工具书，这是怎样查字典？全不会，三本一套啊，必须一块儿看，看看这个，看这个，这是闹耗子呢，是怎么？因为看书把街舞都练出来了，我就没听说，我太忙叨了，我这了不起啊，没有什么，正因为您的综合素质，啊，才娶了我们嫂子啊，我媳妇儿，你差一点儿，你媳妇儿都看不上你。
是吧？媳妇眼界高啊，要求高。有人见过啊？可漂亮了，是吗？比她小三十来岁啊，小孩儿啊，不是她比你小啊，比我小几岁。就是你要到七十多岁，她比你小三十来岁，还是差不多的那。她比你小，就是比我小，特别可爱，大眼睛。哦，那么大，大眼睛，尖下颏。我每次看见嫂子，我都得想，嗯，葫芦娃会来救我的。哎，好嘛，主要看见妖精了，这是。老嫂比母，小叔子是儿，您得尊重嫂夫人这份儿啊。多的见着都是哟，德刚啊，上家吃豆腐去，去吧。啊、什么话这叫？这叫什么话呀、啊？他会炒菜，麻婆豆腐做的是最好啊。您说清楚了，这上家吃豆腐去。啊、你这别逗弄了，这叫。去去去，上家去，咱规规矩矩的跟嫂子。有时候去了也是买的水果，买的什么啊？进门啊，嫂子您挺好的啊。谦、儿呢？哎呦，你来的正好，他刚走啊。哎我刚走叫来的正好，不是我这我不知道你走啊，不是你出、啊、进来，快进来吧，进来坐那儿洗澡，洗澡，洗澡，咱别胡说八道，买那冬枣洗澡，洗澡吃，怎么这么别扭啊？这是，说句良心，我跟谁开玩笑？我跟嫂子不逗，我瞧出来了啊，你这个心态是真好，哎，那是。再一个，说句良心话啊，就算我开玩笑，谦哥。不会胡思乱想，那我们过这哥俩交情在这儿了，对对，一块长起这么些年，风里来雨里去的，嗯，是不是？嗯、打我想我打十几岁到北京，嗯，就哥俩一块玩，是，这也算发小了，可不是吗？是不是啊？嗯，我有时候一想起原来也挺可乐，是吧？嫂子非常好，但是谦哥您得承认，嗯，倒退些年，您的这个爱情不是很顺利，哦，这倒是有点坎坷，这个不堪回首话当年。谁没个十七？谁没个十八呀？都年轻过，是不是？谁家烟囱不冒烟？这很正常，过日子嘛。小的时候，他爸爸给他弄的什么？嗯，娃娃亲啊！我那时候还有他爸爸老古板、嗯、啊！这个谁谁的闺女跟你一块两口子之后、嗯，小孩懂什么？他四岁，嗯啊，那女的七十二，你想 啊，这两我不懂，那位得懂吧？哦、那七十二差太远了。不是，其实啊，其实二十多。嗯、也差不多，没成没成、啊，直到后来一次一次的交朋友都很不顺。是，其实小时候我们都崇拜他啊，他比我大好几岁，他都懂，我什么都不懂啊。我想那年我十九，那年他二十三四那会儿，对，那回还问我了，带你出去玩去，你去吗？啊，跟着我一块儿，哪儿啊？嗯，歌厅去吗？我那时候就泡歌厅。你看，咱说良心话呀，啊、那会儿十八九的孩子懂什么呀？是，一听说这么有诱惑力的事情是吧？是，我们是抱着批判性的心理去学习的。那时候就批判了，开始。走走走走走走，咱去。真感兴趣。带着我去挥霍，挥霍。我们俩坐二十九到八幺七，然后换三百到九三七，庞各庄下车。嚯，到郊区了。夜里边，霓虹灯闪烁。哎呦，几个大字儿。嗯。翠沙燃歌舞厅。进了西瓜地了吧，咱们。进门一瞧，灯红酒绿，纸醉金迷。哦，高档，站着一堆美女啊，嘿，都穿着绿色的衣服，上面一道黑一道黑的，都拿西瓜出来的是吗？都跟那儿唱着情歌，情歌，吃了一杯脑快嘞，杀了你的口儿甜了两个，这就是卖西瓜的这个，老北京风情没有，人家这叫西瓜派对，哦，西瓜派对，啊、坐那儿吧，坐那儿我都傻了，哦，没来过这个，嗯，人家跟这儿啊。不是我身份啊，嘿，一瞧就老来熟啊，把烟搁在桌子上，嗯，撕一张烟纸，是，烟一阵儿，卷着抽啊，省点是点嘛，点上烟，啊，来小妞，你瞧这老手，人家有负责人过来了，啊，哦，那个要什么样的？嗯，听说你们这儿有留学生是吗？好，介绍一下。有刘英的、刘德的、刘法的，嘿，有刘宝的，还有刘宝，保加利亚的，嘿，刘宝的啊，来刘宝的，一会儿这刘宝这回来了啊，站在这儿，嗯啊，先生吃点重米啊，刘宝定的这是，你吃驴肉和着不？行了，这不是刘保加利亚的这个，反正就带过我去过这么一次啊，后来不带我去了，那是因为您知道这个泡妞这个工作不适合团伙做爱。单独的、啊、哪见过组团泡妞的是吧？没听说过，早晚也得便宜一个人 啊。后来他再也不带着我了、哦、得亏没带我，是吗？后来就交往了一个很有特色的女朋友，搞对象了。我印象中那是个三月份，哦，春天吧，三四月可能是、
谦哥一个人也是他的光棍儿，那会儿25、26、24、25了，嗯，没个女朋友，嗯，春天去踏青，哦，踏青，哎，找了一个公墓啊，我上公墓踏青去，清静啊，清静，倒是没人，看看上坟的，看看烧纸的，是吧？哦，你看来回溜达溜达，业余生活太乏味了，走着走着一抬头，哟，这是坟地里有一墙头，哦，墙头上面坐着一个女孩。这什么女孩？这是很斯文啊？是吗？坐在墙头上，叉着腿坐着。嚯，这还斯文呢？这手拿着烟，哎呦，这手拿瓶啤酒，烫一脑袋花，这很有夫妻相。一眼就看中了，那得看这日子能过得一块儿啊。嗯，因为大伙儿都知道谦哥三大爱好是抽烟、喝酒、烫头。您就别我要批评你们说的不齐啊！我们再来好吗？啊，于老师三大爱好，有意思吗？你们有意思啊？闲着也是闲着啊！一瞧这女孩，当时谦哥就站住了，愣了，太好看了。哦呀，猛抬头用目撒，墙上现出一位女菩萨，菩萨她在墙上坐，就好似日出东山飞彩霞，一轮明月将心里照，雪地里现出一盆花，虽然她不是天仙女，月里的嫦娥比着她，若与此人成婚配，抽烟喝酒烫头花，什么乱七八糟的，这是传统戏，哪有传统戏，特别开心啊，啊，高兴，不离开这墙了，来回跟那走柳啊，哦，在围着墙转来回走啊，哦，这女的乐的呀，嘿，谦哥问你乐什么呀，嗯，你脚底下有屎，嗨，我光看上头了，我打这儿起两个人花前月下卿卿我我，交上朋友了，谈了有一个来月，哦，做出一个重大的决定，我要带她回家见你父母，这是大事儿。女孩也特别的开心，嗯，特意的打扮得非常的淑女，嗯，把头发也弄好了，烟都掐了，嘿，跟你回家见父母去吧。一进门你父母特别开心的，那是啊，儿子终于有了女朋友了，就盼着，快坐着吧，嗯，打姑娘进门你爸爸不说话，哟，全是你母亲那儿张罗着啊，不好说。姑娘挺好的呀，啊，叫什么呀？嗯，属什么的？多大岁数了？问一问啊，这吃水果吃糖，反正家不长理不短这点事儿呗。热情点吧，啊，聊天，嗯，聊来聊去，突然间，嗯，你母亲问了，嗯，这个你父亲是干什么工作的？我问到这个，姑娘愣了，那个，嗯，我是单亲，哟，嗯，从小没见过我父亲，跟我妈长大的。嗨，哎呦，对不起呀，啊，姑娘，那个你妈叫什么呀？嗯，我妈我不敢说。这有什么不敢说的？子不言父，女不言母，这是尊重。什么年代？我母亲有个外号叫一朵花。嗯，这什么人呢？这是？你爸爸站起来了。嗯，他是听出什么来了？你们家住前门外大石料胭脂胡同。哟，小时候住那儿，后来搬了啊。姑娘你坐着啊，你坐着，来，你们进来，叫我们，这时候来着你，这时候来着你妈，哦，三口进屋了，是，把门一关，老头眼泪都下来了，嗯，我对不起你们，你瞧瞧，我对不起你们，我年轻的时候犯了点错误，你说说吧，这姑娘你不能跟她交往，为什么？她是你同父异母的亲妹妹，你瞧这事儿闹的，眼泪下来了，那哪行啊，这谁想到出这么一事，嗯，这哭着，嗯，她妈站起来，没事儿子，怎么呢？好好跟她交往，因为什么？你不是你爸爸的，哎，这不是。啊，多给我们一些个放宽点我们的条件吧。没错，也别太苛刻了。尤其我们现在拜师的这帮孩子们，嗯，水平一般，包括我们俩还是如此了。嗯，条件一般，水平有限。您各位多捧啊！好在我们，我这岁数还行，他够呛，嗯，是吧，啊？怎么叫够呛？
什么叫我们会多拿出点时间来多捧捧孩子们，那是对、啊、让他们把最好的节目能够奉献给大伙。对，我也不指他们发财，我也不指他们露脸，嗯啊，有这么多人能说相声好好说，这么些人喜欢相声、嗯、这行真完了咱们有罪，真是这，您说是不是啊？没错没错，我把他们都叫上来列位咱们再认识一下好吗？好、嗯，这个各位有认识的有不认识的、嗯、啊，我们挨个的介绍一下吧、哎、好吧，我们从就从他这儿来吧，这个黢黑的这个啊，这叫张鹤峰啊，这个来的还比较早，瘦了最近哈，是糖尿病很厉害啊，别看这模样不济，在我们这后台是又能唱歌又能写毛笔字还能画画，能耐大了，今儿带了字儿来了吗？带字儿了，带拿来瞧瞧啊！真有字儿，会写字儿哦，会写毛笔字儿，会画画。于老师的毛笔字儿就他教的啊，我净练名字了。这孩子还会唱歌，唱什么摇了滚、摇了蹦，咱也不懂那个玩意儿哈、啊。来来来来来，打开瞧瞧，来给他拿着，可了不得了。我把那个、来，我给大伙儿念一下啊：赵钱孙李周吴郑王，冯陈楚卫蒋沈韩杨啊。我把最后那几个小字念一下。好吧，大字咱不认识。百家姓中，大字太长了。德见名自立，刚正表自端，吾辈从兹去，师随大圣贤。我虽说没听懂，但是我支持他。哎嗨，啊，还会唱歌啊，唱了好些个我也听不懂的歌，来两句吧。方便吗？这两天不方便。有机会吧啊，有机会吧，他都是那配乐弹着的，那叫什么玩意儿，蹦了蹦了蹦了那玩意儿是吧，记着这个名字吧，黢黑的啊、嗯、张鹤峰，嗯，咱就捋着从那边来吧，好吧，哎，这叫孙鹤宝、嗯、别看他年轻啊，孩子都挺大的了，孩子比他差不了多少，没听说过啊，东北人勤奋刻苦，来德云社来好多年，来几年了，四年了，来四年了，最早的时候你别干这了，因为有的老师说这脑子慢，岁数大了，后来他宁可留在这儿先做饭，给孩子们给这工作人员做饭，做了很长时间，后来说哎呦有这份心呢是可以留下来的哈，因为有的时候于老不在旁边用帮忙的就是啊，有嗓子能唱，哎，喊两句大伙听听来。好爷们肩上肩，刘爷们遮满了天，在西为这个明啊公，细听我来言呢，此事哎出在了京西蓝靛厂啊，蓝靛厂火喜儿有一个宋老三、啊、好嘞，就到这儿吧，记着啊，有嗓子啊，孙鹤宝啊，来，这是金鹤年啊，大连的孩子啊，其实这个也是孩子都挺大的了，还一直要说相声学相声，在大连当地也干过，包括韩柏还跟我说过，陈韩柏说过我们大连有一孩子好着呢，后来就上北京来，他跟赵云霞关系非常好，哦，赵云霞就跟他说你上北京来吧，你上石门来，大连出海鲜你带这儿来吧啊，带，然后每次带来海鲜赵云霞留一部分剩下给我送来啊，然后后来又回一段时间啊，来了呢！我说你这家里有孩子有媳妇，这怎么弄啊？回去吧，随时来，随时再说。又回去了。过些日赵云霞又打电话，螃蟹下来了吧？啊，又来了，然后留点给我送俩来啊。过些日子海蜇，反正都吃差不多了啊。一气来了好几年，后来赵云霞跟我说，咱可吃人不少东西了啊，你不收不合适。孩子很厚道啊，人也特别的好，知道用功，知道努力。现在二队是吧？啊，你看这脸上急得这疙瘩哈，啊，自打我说可以收你了，这近半年来再没给我买过东西。我记住了，金鹤年啊，金鹤年。嗯，来，没睡不醒这个关鹤柏、啊，这是二鹤吧？是第二颗招鹤字来的吧？对。啊，几年了？五年了？啊，四年。哎，四年了哈。关鹤柏，过去我们叫这松柏长青，是取这个意思啊。这个现在跟谁一块儿来着？啊，跟杨鹤龄。哦，跟杨鹤龄一场，大伙儿你们都瞧见了啊。非常合格的这么一个捧哏演员，站在里边不温不火，也不抢，也不搅啊，非常不错。就把眼再睁开一点就更好。好、嗯，记住了，关鹤柏、嗯。来，郎鹤炎。啊、嗯。啊，
我很难得收一个日本的学生。So this. 哎，这回我抽你。郎鹤炎啊，这个捧哏演员，现在跟张鹤伦在一起啊，已经能够参加大型的商演了，在舞台上掌控能力也非常的好，还能跳舞，还能折腾，还能唱。方便展示吗？这两天不方便，不方便。过两天一块儿展示啊！好，你徒弟真撞日子，那错不了。前赶后错，就这几天。啊，来，这是齐鹤涛啊。这个郭家菜刚开始那个建立的时候，他一直跟那当会计啊，跟一块儿算账什么，勤勤恳恳。后来我说这个账钱老对不上，就还是让他说相声吧。这孩子很好，因为他是内蒙人，所以我经常能吃到风干牛肉啊。自打答应收他了，也没有了。所以这孩子就有时候心眼小。其实啊，现在捧哏逗哏呢，逗哏现在逗哏呢，其实他捧哏也非常的好。有段时间捧哏站在桌子里边，我老觉得站桌子里边比桌子外边还有发展啊。慢慢来吧，你别冷笑，我抽你。我这说他看着，呵呵呵。大伙儿记住了啊，笑里藏刀，齐鹤涛啊。啊，这个留着嘎嘎一样头的，这叫高鹤鹏啊。本身呢，我们俩还沾亲，我是他姨父，啊，他也是我外甥，也是跟着这鹤子科一起学这么多年。他现在身兼数职，一半呢就是盯着演出，还有三分之一呢是在演出部跟着一起工作。非常能干活的孩子，也勤勤，你说是买个东西跑个腿联系个事儿啊，特别不嫌累啊。另外有时候我要出门了，他上家去跟郭麒麟他们一块玩一块什么，还能做个饭啊。相声反正一般啊，除了相声都是把好手，都是把好手。但是我们干工作需要不同的人才是吧，全面啊。好好孩子啊，高鹤鹏。这是我姑爷，我女婿，这是啊，他女朋友马上结婚，这媳妇是我干闺女啊，所以我老说过你别拜师了，我是你老丈人，我拜什么师？他不认头啊，要把头留成这样，会气我啊。这个，因为他这女朋友啊，女朋友的父亲啊，就是他的亲老丈人，是当初给我媳妇弹弦的啊，所以这么个关系，我是他叔伯老丈人，不像。我是他干老丈干，反是这么个关系吧啊，一点水分都没有，那错不了啊。张鹤帆啊，也是一边演出一边在演出部工作，而且这孩子，你别看五大三粗的，心眼特别的细致，演出的事儿安排的特别的好啊，还行还行啊，对我闺女好一些，我那如花似玉的干女儿啊，如爆米花似烤山芋啊，这叫王鹤冠啊。我那年唱戏，有一唱戏的这个好朋友，中国评剧院白派艺术家王冠丽，俺们这大姐，我给你介绍一学生吧，谁呀？就拐弯抹角这么一亲戚带过来了，就这孩子啊，那会儿还上学呢啊，是的是，我说就留下吧。后来起一名的时候叫什么呢？哎，王冠丽带来了，得了，叫贺冠吧啊，要带俩了，那叫贺丽了就。哎哈，啊，鸡群啊，现在还行。这个有段时间特别贪玩，玩游戏，玩这玩那，然后骂他一回啊。卷哭了，后来跟我哭，呦，又学好不玩了啊！是是是，后来把这游戏交给于老师了。现在还行，也算这科里边不错的中流砥柱了，能说能唱，能折腾啊！在台上再规矩再稳当一点就更好了，给我们一点机会和时间好吗？王鹤冠，哎，这着重介绍刘鹤清，这是这批孩子里边最老实的了啊！能唱山东快书，他唱山东快书跟别人不一样。他还不用那铜板，他用四叶瓦。什么叫四叶瓦呢？就如同拿着两副玉子啊，但他那板是斜着的，有这么一种打法，现在很少见。他学过山东快书，来了，带了板了吗？带了，带鸳鸯板。哦，带鸳鸯板是吧？我就唱两句吧。唱两句吧，来吧，啊，说了个姑娘骑着个羊，这个小段就这么唱。乱七八糟。啊，那个平时也说相声，也上山东快书，有的时候德云社演戏啊，或者大型活动，勤勤恳恳，任劳任怨啊，一天不吃饭，跟着忙活，后台都散了，他跟着做道具啊什么的，所以说这是一个特别老实的孩子啊，山东人，忠厚善良啊，大伙儿记住这名字，刘鹤清。这个人叫，这人叫，好吧，他都你带来的是吧？这叫张鹤健。
这名是自个儿来的时候就带着来的，他就叫张鹤剑，别人名都我起的，他这不是我起的啊。跟曹鹤阳他们都是同学，最早在曲艺学校，后来呢一起推荐过来了。我觉得曹鹤阳很聪明，同学应该没问题吧？来之后我就没想到，我的个天！哎呀，可笨死我了！但是孩子实在。有一年我上沈阳去宣传电影《三笑才子佳人》，他是沈阳人，他跟着一块儿去。到了沈阳，完是最后走那天，我说咱们啊中午吃点什么得快，因为下午的飞机。啊，我说贺建，这个沈阳有什么特色？离着咱们近，到那就吃，有包间，还别太乱，吃完就飞，赶紧走啊！师傅，有，我们这有一个那个卖冷面的地方，特别的好。哎呦，沈阳人都上这儿吃来。我说这个大周末的中午十二点，这个咱们去还有地儿。师傅您放心，这周末谁在外边吃饭？中午十二点哪有人上饭馆？是不是？我就一时糊涂，你知道吗？我什么聪明一世糊涂一时，我这一辈子吃这一回亏就在他身上。好，告司机开车走，好到那儿离着三站地，马路上都是等座的人。我那个经纪人王海说把车停下吧，我下去看看去吧。从三站地以外分开众人，进去之后冷面店里人都快摞上了啊。出来我说少爷这怎么回事，哎呀周末怎么也吃饭呢，废话啊。但是玩笑说玩笑，非常可爱老实挺厚道这么一个人，而且最近看这个肚子这个屁股，哎呀我也不知道你怎么都锻炼这个体型了，这是啊，好好练吧啊。其实来说条件很不错，就差的是开窍，只要一明白了就拦不住他了，你知道吗啊。咱们吃冷面去啊，改变就一边去，不给我这后边的从来，刚才那个高鹤鹏管我叫姨父，这个管我叫姑父啊，你都我们家亲戚啊，他们俩可是两姨兄弟，大伙儿明白了啊，是这个意思。这叫我们管他叫小豹，小名叫小豹，金钱豹的豹，小豹，家里都这么喊啊。这个一名叫张鹤文，文是上面一个雨字头，底下一个文化的文。来的时候可胖可胖了啊，后来一段时间没见着这孩子，瘦成这样，就是可能孩子也是要好啊。没有，不给饭吃，去玩去。在台上呢，后来有一次他就减肥减的都出了事儿了。跟李文山先生一场演出，在台上站着站着光梯就扔那儿了。李先生大伙都知道，七十来岁老艺术家，哟这怎么来着、他这晃晃悠悠站起来了、站起来算凑合说完了，两个人鞠躬下台，一进后台光梯就扔那儿了。李先生看看他，哎怎么还不如我呢但是我们孩子现在越来越好，还会唱，真事来两句太平歌词大伙听听吧。好吧，这个今天跟我姑父也是我师父站边上，我这个简单的唱两句太平歌词《白蛇传》，跟他们都比不了，待会儿哪忘词了大伙儿多多担待。哎，唱两句忘不了、那杭州美景盖世无双，双昂西湖岸奇花异草，死了记得清香。那春游苏堤桃红柳绿，夏赏荷花映满了池塘。那秋观明月如同碧水，冬看瑞雪铺满了山岗。鼓掌吧。张鹤文小豹啊，行了，来挨着来，挨着来，得亏收十九个，收一万个今儿回不了家了啊。那叫杨鹤龄，鹤子科的学员啊，来了之后一直就跟着忙活，什么活都干，也练功，一直到后来张文顺先生病故，在灵堂里边一起守灵的时候，我说这个孩子不错啊，看着干活也挺用功的啊。我说你说两句唱两句，我说那收了他吧，就把他留下来了。叫什么名字呢？灵堂收的，叫杨鹤龄啊，这么来的啊。这个能唱啊，来来来唱两句大伙儿听听。唱两句河北梆子吧。哎好，来。那您介绍介绍梆子。梆子我介绍什么，我也不懂啊。你唱什么呀？就直接唱结义联名。哦，结义联名。这是就是京剧的四进士宋世杰的唱啊，结义联名。来来。这两国小娃娃呆头呆眼老，看起来年轻的人呐、做事不无劳，背地里把孤独一声高叫。宋大爷
老朽下苍鹰更啊大飞这个不容易背公音本公音用得好啊下了四功了这是、好极了啊大伙儿记住了杨鹤灵堂就挨着过来哎来来来来来来来啊介绍一下于老师的徒弟啊于老师您给介绍一下这个不用多介绍了这是刚才他们的节目里边也说了对跟房小满他们在节目当中我跟郭老师收的徒弟、来自长春吉林的、大伙儿多支持谢谢谢谢的太荣幸太荣幸太荣幸、太荣幸会不会好一些啊来挨着来挨着来这叫马鹤奇这个这是我早期的弟子当年德云社在春晖演出的时候有一天后台来这么俩孩子就是马鹤奇和曹鹤阳两个人在台上说了一段八扇屏啊当时春晖能坐700多人得有600多人喊下去啊俩孩子到后台脸跟死人色一样啊我就给他们俩讲掰开揉碎了讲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后来又有一天到这个剧场来俩人进后台我们想拜您为师啊我说行我就跟后台那坐着我说行那我就留下你们俩吧俩人光机跪在地上就磕头这么留下来马克奇和曹鹤阳后来分开之后曹鹤阳就跟了烧饼一场了哎马克奇几经辗转终于流落到西安啊现在是我徒弟在外边的不多见的有俩一个他一小房啊现在西安自己在那干也带着一票人马挺不容易好好干是封疆大吏海外天子这就是啊在我们这行里边这孩子有一特点就是你要问相声艺术家张三李四王五赵六谁多少岁数哪年生日他都记得特别清楚知道吗我问一下啊相声艺术家张三哪天生日也有忘的时候还没生呢还没生呢啊好好的努力你只要是什么时候愿意回来外边不好过了就回家来啊谢谢师父这儿永远等着你大伙儿多鼓励马鹤奇、没事啊有人欺负你提我就行啊但是你也不能因为我去欺负人啊好吧去吧来下一个啊小弟弟我说他是个错误不相信的天津卫视这个《笑傲江湖》我当时是坐在一个很高的台子上我没有觉得他多高啊对而且咕咚他跪那更显得他矮是后来我一搀他我才我的天我才知道上了当了啊这是一个很聪明的孩子本身在长春电视台呢做编导做主持人做制片人啊这个传统的戏法他有师傅二人转呢他是翟波老师的徒弟啊现在又学了相声了可以说几门都有他这个以后这行的饭不够你吃的就啊谢谢师傅挺好好好努力大伙儿都记着啊这是我徒弟我也能唱我也能你也能唱吗能能能能来吧唱两句听听吧说天亲换一个吧待会儿我得唱你学了二人转了你来两句听听啊这都是久战吉林啊封疆大吏 那我唱那个师傅的吧哎好吧唱翟波的翟老师的啊日落西山呐鼓掌怎么样刚收就死了哎呀缺氧了哎我就会这一句哎这这这这就会一个日落西山啊太好了天亮的时候一定要回来啊大伙儿记住了小弟弟啊房鹤弟来挨着上啊嘿真亮啊这是我在取经路上说王鹤江啊王鹤江老实之极这么些年来啊在这后台没听人说过王鹤江如何如何啊王鹤江怎么怎么样也搭着他也不上班反正是啊但是孩子聪明会玩乐器吹声吹得好啊好多这个死人那都请他去跟着吹吹着死人都坐起来了啊真难听啊多才多艺忠厚老实好好努力啊王鹤江来这叫李鹤东我老跟你们说李云杰李云杰的俩人是亲哥俩忠臣孝子就是这哥俩那一年8月份德云社遭了一点小小的坎坷
于是有人退出，有人明着走，有人暗着走。在那个状况下，我们开了一个全体会，在会上有几位同仁哭得都跟泪人似的，德刚死我要和你死在一起，转天就都走了啊。在那个情况下，他哥哥李云杰找的我，师傅，我跟您说点事。我说什么事？我不知以后还能不能干这行，您要还干这行，我们哥俩跟着您干，您要不干了，我们俩开一个洗车房啊。另外这次拆迁呢，人家给了我们三套房，哥俩一人留一套，那套准备卖了，把钱给您，报答您的师恩啊。就他们哥俩在这个社会很浮躁，说句良心的话，能说出这个话来，我觉得这太难得了。后来我老开玩笑，忠臣孝子，你们老见李云杰，那是他们家老大，这是老二李鹤东。来，少爷啊，这叫侯鹤莲啊，这是于老师的鸟友给我们介绍来的，谦哥的发小啊，这个。他父亲是谦哥的发小啊，大喘气。他不是，他小，他岁数小啊，岁数小也不行。早先呢是学京剧老生的，但是您也知道那个行业现在挺难混的，是吧？所以孩子毕业之后呢也没有一个工作，后来也做过生意，再到后来他父亲推荐到这儿来。他来的时候正是我们唱京剧发门四的时候，当时我跟陶阳在后台对词的时候说，给他起什么名字呢？范门寺那主角叫赵连，得了，借人家一个字叫侯鹤连啊，能说能唱，早先是我们青年队的队长，这我们后来长得最标志的孩子了啊，尤其这个头留的啊，跟小锅盖似的啊，你别小瞧他。各位谁要是喜欢玩个什么花鸟啊动物之类的，人家家倒上好几辈就在北京是头钩，包括他爷要死的鸟到他手里两下就弄死，就鼓动活了啊。这个人家是专家啊，但是现在在这儿正经说相声，给大伙儿唱两句吧，少爷，来啊，给您简单的唱这么两句，马派的《淮河营》。好啊，此时间不可闹笑话，胡言乱语怎满大在长安，是你哭啊大话，为什么事到如今耍金花，昨日啊日呀为多死，这鸟要死了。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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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介绍一下啊，那个于鹤真啊，这都是鹤子早期的学员了啊，这个当初一个人跨好几个人，好几个人都得用他来捧哏，不容易。说句良心话，年轻人都愿意站在外边，说两句到于老师那岁数就站里边等个死就完了。人家孩子很认头啊，于鹤真。为什么叫于鹤真呢？因为他清真教啊，就摘这么一个字叫于鹤真啊，这也是表现我们尊重少数民族啊，好好的努力啊，这个捧哏方面这是个好苗子啊。好嘞，记住了吧，于鹤真。别了吧，谢谢各位老少爷们啊，您各位是真捧。刚才说了我们哥俩还很年轻了，何况孩子们，各位没有别的，托付一下像当初疼我们哥俩一样的疼我们的孩子，我这托付，谢谢各位了，谢谢。来吧，咱们唱个大实话吧，好吗？好。哎，说天亲，天也算亲，天这哪来的？我收了您。天有日月和星辰呐，古人不见今时月，明月曾经照过古人。说地亲，地也算亲，地长万物似黄金呐，强军战马金火在，野草鲜花盼的谁人？说同行亲，有你们我们也好不了了。有时候不那么亲哦，勾心斗角好寒心呐、啊，争名夺利有多少载，骨肉相残为何因？要说亲，观众们亲，对，
观众演员心连着心呐、啊。曾记得早年间有这么句古话，没有君子不养艺人。昨日里趟风冒雪来到塞北，今日里下江南桃杏争春，我劝诸位酒色财气君莫沾，那吃喝嫖赌也莫沾身，没事儿那就把这德云社来进，听两段相声就散散心，抱拳拱手尊列位，愿诸位招财进宝日进斗金。出到此就结束了，感谢您的光临，我们明天再见。谢谢谢谢谢谢。